至记得第一次见到你时，你穿着一件衬衫和一件过大的毛衣，小心翼翼地听我说话，一副很诚恳的样子，是我对你的第一个印象。那个时候不会想到，那位穿着衬衫和毛衣的男人，如今站在我的身边，成为我的丈夫。3年多的时间，我们走过风风雨雨。谢谢你一路都那么疼我、爱我、包容我，让我当小霸王，更爱屋及乌的爱面面和我的家人。每次看着你为了和面面玩，趴在地上的样子，就知道你是那个唯一真正抵达我内心深处的男人。谢谢你的到来，也谢谢上帝，让这么善良又爱神的你成为我的生命伴侣。我爱你。你的出现，我仿佛连接了另外一个没有接触过的世界。很多新奇的事情，有美感的事物，慢慢的出现在我原本普通的生活里，自己的气质也跟着改变了。朋友都开玩笑的说，李建志好像从一个台客变成了一个假文青。在认识你以前，我跟上帝祷告，列了一些伴侣的条件。对于我的感情，其实真的没有抱什么期待，但是上帝为我预备了你，条件都一一被成就了。在未来的道路上，可以跟你一起侍奉上帝，互相扶持，经历神的爱，这一辈子都已经足够。我们爱是因为神先爱我们。小雨，我爱你。因为你们已经承诺彼此相爱相守，因此由上帝福音使者的身份，我宣布你们成为夫妻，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，阿们。